小样的还藏桌子底下了，还想和我斗？让我看看，今天又藏啥了？肯定在这。哎，你咋不选了呢？西瓜能吃饱啊，我吃面条。这里面有肉。有肉你自己留吃吧，咱家好吃的不都得给你吃吗？你说的我差点就信了。你脑袋里想啥，我还能不知道？这面条咋还两叉了呢？有粗的有细的啊？你要不吃你就给我。你就看看那份儿得了。辣酱没有了，把那辣酱给我打开。一天少吃一口都不行。你别笑。呀，这是嘛呀？我再试试你。这里有肉的呢。哎呀，你可真能磨叽呀！哪里？来，这就是你说的肉，来，这就是肉，给。谁让你偷看的？我猜的。作为专业的演员吗？你快把你的肉吃了，我今天看着你吃。看你还耍什么花招？哇哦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就趁现在。你别笑。你还挺会吃，这家伙。那辣酱拌馒头有拌我这面条好吃吗？就不告诉你，用你管。你干啥呀？我尝尝，你好像属毛毛虫的。这味道不错呀。要吃你不会自己起头啊？你怎么也想不到我留了一手。媳妇儿，这辣酱拌面条夹馒头都挺好吃啊。好吃我再也不给你吃了。媳妇儿，我错了，你多给我囤点啊。家人们，这款香菇辣酱厂家搞活动了，你们拍了没有啊？收到姐妹都说好吃。现在呢，我们可以用它拌米饭、拌面条，搭配个包子、肉类，当个蘸酱，炒个菜都是可以的。不仅解腻还下饭，它是用香菇和剁椒大火炒制而成，吃起来香而不腻，辣而不燥。现在19.9给大家发10罐，满满的冰箱，还送2个小盖子，吃不完的呢可以盖上它，特别的方便。希望家人们左下方去拍吧。吃饱了，把碗刷了吧。着啥急呀？我还没吃完呢。啥情况？你啥时候把鸡腿放里的啊？我刚才看了，里边没有鸡腿啊！你是不是当我眉毛里这俩窟窿眼是出事了呢？说啥今天这俩鸡腿都得是我的了。变外帅，你这是难受我。